雷达看不到目标，主要有两种情况：一是飞机处于雷达所能发现的最远距离或最大覆盖方位之外，也就是说雷达看不了那么远，而飞机又在很远的地方飞行，自然雷达看不到。例如，在某个空域或者海域，可能不同国家都有雷达覆盖，但是在不同国家的雷达覆盖范围的交接处，这个雷达覆盖不是无缝的。也就是两国雷达的覆盖范围既没有相交，更没有重叠，雷达就可能看不到飞机。如果飞机想避免被发现，就可以在这个区域飞行。第二种情况是，飞机如果处于比较低的高度上，雷达的视线就会被遮挡。无论一个地面雷达设计的覆盖范围有多大，由于地球是圆的，或者由于高山或高大建筑物的遮挡，雷达的视线就有可能被这些物体挡住，因为雷达电波无法穿透大山或地球，从而看不到远处的飞机。一般的，对于飞行高度在10000米的飞机来说，雷达最大视线距离也就是大约300至400千米之间。如果飞行高度在6000米，这个距离就会下降到300千米至200千米以内。也就是说，即使飞机的航路点与地面雷达的集合距离小于雷达的设计最大探测距离，比如500千米甚至更远，但这个雷达仍然无法发现飞机。飞机飞行高度越低，对于布置在地面的雷达来说，飞机落到雷达盲区的机会就越大。如果飞机朝低空飞行，雷达可能只能看到几十千米